叫小马，然后呢，我的布农族的名字叫做梁。吉吉顺它本身就是有好几个族群的共生，这里有阿美族、撒奇莱雅族、噶玛兰，然后布农族，另外4个小的是客家人、闽南人、外省人，然后再来就是太鲁阁族，应该是全台湾多元族群共生近100年最丰富的。民国20几年，你看我阿公是第一个会撒八卦网，然后从事海边生活的。然后以前我的长辈讲这边的阿美族也是大概全台湾第一个会去那个山上打猎的。这就是族群文化交流一山一海的最经典的版本。我想用我自己返乡跟长辈互动的这些故事，以这个基地为中心，慢慢跟部落凝聚共识，串联这些土地周边，形成一个资源共享的地带。然后以这个基地为中心，从事农、从事文化，从事那个森林解说，跟土地有非常多元的联合的强度。所以去年开始没有从农切入，是从高山森林基地的森林探险，然后呢用成比较原始的那个可以让旅人来这边露营的地方。除了森林探险、森林攀树，还有以前寻找老树里面的那个水叫老树溯源，还有我们的猎人的猎径跟猎人古道，就慢慢就形成一个以高山布农族森林为在地的观光旅游产业。回乡之后开始慢慢就跟土地谈恋爱。我们这一代不跟土地谈恋爱，可想而知，我的下一代，我的小朋友一定对这土地是完全没有感情的。大部分从花莲市经过基奇海水浴场或是八旗瞭望台，呼啸而过到新社往港口那边走，往往忽略，奇怪，为什么东海岸线甚至丰滨乡居然有一个高山部落？现在这边最夯的是天空步道，不晓得天空步道正上方还有全台湾临海的布农族，在这座海岸上面曾经发生什么故事？欢迎你们来了解我们高山森林基地，全台湾唯一的临海的布农族。